好，再来看到因为债务纠纷居然是落人砸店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有一名男子他不满彩券行欠钱，昨天中午就带人直冲店家，一群黑衣人手持球棒疯狂砸店，也让老板娘气得扬言要来提告，而想不到其实根本就是仇家找错人了，原来是前任老板欠债，也正是老板娘自己的亲弟弟在外跟人发生债务纠纷，才会导致郭姓男子率众报复，也让才刚接下店面的老板娘直呼实在有够冤枉。一群人大摇大摆走进彩券行，以为是客人，但下一秒吓坏了店家。拿着球棒，小弟走进店内，猛力挥打，翻桌砸店还不够，就连投注单架子都被一脚踹飞，凶狠模样全写在脸上。只见落人来的郭姓男子坐在店外一派轻松，全程观看小弟砸店行径又够嚣张，然后还打破了我们的玻璃，然后打墙壁，还要拿椅子起来砸，这样。老板娘怎么想也想不透，十六号中午突如其来的一群人登门砸店，双方素未平生，眼看店面几乎全毁，老板娘越说越气。看他在警察面前，他说：“店都是我讲的啦，哎。”然后还跟他的手下说：“要贵也给你点的啦，到底是没有王法了吗？我们小老百姓生存这么困难吗？这样子要不受这种威胁，然后在警察面前，公权力也到底是有没有用啊？”五到六台液晶萤幕被砸毁，损失数十万。老板娘报警提告，才发现自己的亲弟弟之前开业欠了郭姓男子90万元。没想到九月初他顶下彩券行，竟遭人砸店报复，质疑郭姓男子根本找错人，实在又够倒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